疗课？对，大家是不是也都会画画？水内老师希望呢，就是透过他的意思不是说大家就不要画画了，大家可以做自己的想要做的事情，而是他认为，在做每一次的美劳课啊、创作啊、做画画的时候，其实你们都要把一个想法放在脑袋里面，不是说只是单纯的画画而已，而是你们可以想说，透过画画，你们要有怎么样的思考，会做为自己未来的人生会有比较不一样的变化。で、ね、こういう仕事をしてるので、今日もねみんなに、ものを作ってもらうんだけど、普段図工で作っているものと少しだけ違うものを、作りたいなと思っています。なので、今日はみんなでね、楽しんで作ってもらえればなと思います。然后今天水内老师呢所设计的课程跟一般平面的画图有一点点不一样。是希望大家是融合了跟自然的这个元素来做的一个创作。那等一下我们会有详尽的说明。好，那我们接下来的话呢，就先介绍我们在信义线上面的3个捷运站的6件作品给大家认识一下。第一件作品是在大安森林公园站，然后是由一个美国的艺术家叫做 B Man 他做的大安之花，大家有看到吗？有看到吗？那你们有发现它有个秘密吗？没错，非常聪明，是谁说的？好，很厉害。没错，它下面其实有个小小的转的地方，转轮。那个地方它旋转它的话，它上面的花瓣就会开跟合。那这一整支都是在美国打造，然后搬运来台湾，然后装上去的。所以就很希望大家如果可以到大安森林公园站的时候呢，都可以跟它做一个互动。那大家有人看出它上面的花朵是用什么元素设计的花朵吗？什么？塑胶？不是，是用什么意象？用什么花朵、花种去设计的？看出它是什么花吗？觉得它像什么花是吗？不是。玫瑰花。不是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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美国国花是什么花？我知道台北市的市花。杜鹃花。没错，就是杜鹃花。其实。这位美国艺术家呢，他是非常工学，就是木工程、机械类出身的，就是艺术家，所以他将我们的台北市市花的杜鹃花做一个比较机械式的分解跟再组构，然后来形成一个互动型的装置。那希望就是各位同学有看到的时候，都可以跟他互动一下。来，那我要追问一下，刚才要不是可爱的姐姐提示，你们可能不容易发现它是杜鹃花，对不对？那你现在觉得它像吗？不像，但是有一些元素是跟杜鹃花有关的，你们可以说说看，你觉得这里面有什么元素是跟真的杜鹃花类似的吗？来，请说。花瓣，花瓣怎么说？花瓣的形状像杜鹃吗？远看比较像，花瓣比较像，是吗？好，来。颜色红色。颜色比较像，对不对？好，什么样的颜色会跟我们平常看到的杜鹃花很类似呢？红色。对，红色，而且有不同的红，对不对？有粉红，还有深红，对。而且我们如果看杜鹃花啊，你仔细看它的花瓣上头，你可能还会发现，在粉红的花瓣上头，它还会有上面有一些点点，对不对？你去想想看，杜鹃花上头啊，其实它是有一些点点在上头的。所以我们这边看到这个，它其实是用镂空的方式来去把那些点点的感觉啊，把它呈现出来。我不晓得这样的诠释对不对？对哈，要给我一份奖品，对不对？对，没错，其实就是我们的美国艺术家，就是透过了这个镂空的方式，除了让它的
穿透性跟能见度变好了以外，其实它也是一个另向的把杜鹃花上面的一些斑点做了一个另外的展现，这样子。好，那我们看接下来另外一个作品，这也是在大安森林公园展，然后是由一个法国艺术家叫伊旺的艺术家做了一个秋叶旅人的作品，大家有看到吗？有吼，他在那个环形回廊的里面的墙壁上面，两边的回廊都各有一件作品。那这个作品呢，大家有人去看的时候有看说明牌吗？没有，所以大家能够猜出就是他是有用什么意象来创作的吗？看不出来吗？落叶。好，其实呢，它的让他们再猜一下好不好？好啊，好啊。来，再看一看，仔细看一看。我等一下跟你们比赛哦，我没有去过，但是我来猜猜看，有没有猜到？注意它的主题是什么？只有秋叶吗？旅人是什么意思啊？旅行的人。那它这里面有没有人？没有人。那它这里面有什么？有叶子。只有叶子吗？还有风。还有风。你怎么知道它有风？因为叶子被吹。叶子好像被吹动的感觉，对不对？音波哦，还有呢？那长长的那个是什么？棍子。蚯蚓。好，发挥想象力，再把它组合一下，你想想看会是什么？喇叭、扫把、笔。好，来，谁能够把这些东西说成一个比较完整的故事，来描述这个意象？来，谁能够说说看？没关系，这没有说对或说错，就是任何一个人，你都可以透过你的感官，透过你的视觉去解释这一幅公共的意象。来，你能够说说看它是什么？我抛砖引玉，好不好？好，校长，我看到的意象是那个长条的，我认为就是我们的捷运的车厢，而这一圈一圈的，因为它是地铁，所以这是它的隧道。好，然后他又用这些落叶去表示一个秋天的意象，而且呢，刚才有同学说，这会让它有速度感，也就是当你的捷运一过去的时候，这落叶会怎么样？飞起来。我不知道我的答案有没有正确，但我想听听看你们的。然后最后呢，再请姐姐来说说看，谁的想法会比较接近这一幅作品？来，还有没有谁要说说看？你们都比我弱吗？逊毙了！我说完了，你们就无话可说了。好，来，总算有勇气。有点像台北是那种热闹的情景，但是它的季节是属于秋天的。怎么说热闹的情景？因为那种很像音波嘛，那就是很多车子会过去的时候可能会发出的声音，就会有音波这样子。哦，你要不要翻译给这个谁的老师？好嘞，后面还有。说说看，难道你的想法跟他一样吗？不会吧。好，说说看，大声一点。笛子吗？笛子，吹的笛子。OK。哦，你说吹出来是音乐吗？音乐的声音，然后魔音传脑，导致落叶。哇，这是武侠小说里面的，是不是？好，哎。有道理啊，这说的也很好。还有没有？来，请说。气功。气功，说说看，为什么你说是气功？你要说出个道理出来哦。那我觉得可以理解气功。哦，气功的波动是不是？那根长条的是什么？哦，没办法诠释。好，来，刚才有3种和校长的4种说法，我们来听听看。我们美丽的姐姐怎么说？可能都不一样。
好，我非常感动大家这么踊跃的发言。